好，我是小慧。我今天回来了，做的那个，我们用猕猴桃做的那个果冻，给我大爷送一点，一个人尝一点，叫他吃点凉凉的。现在天气太热了，这两天又天气变天了。问他还有菜吃不？因为这两天我们这里买菜都不好买。没菜，问他有没有？没有，我们下午看能出去的时候，我们给他买一点菜，给他送去。对，对，他也不能吃。菜价也特别的高，现在鸡蛋多少钱？7块大块。鸡蛋7块钱斤。啊，那肉都是30多还是多少了？他们这样说，不知道我这就没有买，反正是这下午去看一下有什么菜，要不要出门呢？我看一下那边。出门，肯定爷爷在家了吧？走。你看。哟，这没人了吗？往前走，往前走。啊，走呀，走呀。你吃饭了吧？哎，我吃。吓他一跳。干啥了？咋了？看你的，给你送的这个。这啥玩意儿？这是果冻，你拿那个勺子来吃吧。拿个碗，拿个碗。我给你倒在你的碗里，再拿个。这放假了，你知道吗？快到。啊。你的碗在哪里呢？啊？你的碗在哪里啊？哇，没有碗吗？你放一天加上啊？哪那么大个碗？啊？没多少，你尝一点吧。拿个勺子吃点。啊。你吃了吧？啊。你吃还没吃饭了吗？嗯。啊。快，赶紧去吃吧。不是。哎，吃过了，你说吃过了。吃过了。啊。坐着吃吧。你长长了没烤？嗯。这是凉粉哈。对，凉粉。吃过不？啊。我弄那个猕猴桃做的。你快盖到。这样。我吃过了，吃过了，你吃呢？啊。他吃了。如果好吃，晚天我再给你做。买的那凉粉再做一点，我看你喜欢吃不？对。我屋里就抓一个耗子。啊？耗子。它是粘住了。啊。行。从这抓的，那耗子蚧快没有了。然后那个再给你买点。还有羊掌。啊，行，再给你买点。这2天买菜了吧？啊？这2天买菜了没有啊？有萝卜。有萝卜呗。哦，我说你没菜吧，给你买点菜，看我哪天出去吧，给你买点菜给你送来。哪天我赶回我买一瓶。现在不叫赶回了哟。啊？现在不叫赶集了。赶中山不行吗？中山还有人吧？有。哦。上午我赶中山回呀。昨天几面？你倒行不行？中山。今年的是不是严不了？对，今年严了。今年严了，都啥了？都封城了，都3天了，这边4天了。好吃吧？能摇动吗？这个？哎，现在这青菜可贵了。我这他们说白菜就2块多。2块多。2块。今年都5块钱一斤。爸爸给我拿个板凳。好。这里呢，啥都贵了。鸡蛋6块多。哦，6块多。你看俺大爷这碗还种了头辣椒。啊，好重哟！他这碗还挤辣椒了呢，你看。还挤了好几个了，你看。这里还长了一个辣椒。自己出的。你看还不孬的哟。还是尖辣椒的吧？对，是尖辣椒。这个辣椒挤得多，这还辣。你要不吃？哎呀，嘟嘟好像又胖了呀。又胖了。又胖了，嘟嘟。开心了吗？胖了。小嘟嘟。嘟嘟，过来！看样子你胃里不孬。咋回事？小嘟嘟都胖了还。胖多。啊？他都胖了。啊，胖了。我都瘦了。啊，我都瘦了。
你今天吃饭了吧，上午？我吃了，快到。哦，吃了吧？啊。我吃了就打那些劲。行，你慢慢吃吧。嗯，慢慢吃就行。人家的碗。还忘不了碗，你看我闺女。好，拿走。给你311吧。不要。不要，为什么？你不是送东西的，你不给他吗？那我们走吧，拿着碗。还忘不了碗呢，害怕人家要他的东西啊！你不用出来了。我反正。